人类看不到的世界第一集，紫外线。欧洲山雀，这只鸟能看到紫外线，靠光线分辨性别。我们看不到的紫外线，在山雀眼中却像一场荧光派对。欧洲山雀能看到紫外线，当人类看到的只是蓝色羽毛，驼们眼中却像自带高光特效。尤其是雄鸟胸口的紫外线反光，会在求偶季闪亮登场。对山雀来说，紫外线是一种讯号语言，不只用来分辨性别和健康状态，还能帮驼们找到熟悉的路线。这根本是鸟类界的隐形导航。最神奇的是，我们肉眼根本看不到这些光，只有用特殊镜头才能窥见驼真正的色彩宇宙。这让你更想知道动物眼中的世界是什么样吗？如果你也能看到紫外线，你最想拿它来看什么？留言让我知道吧。